大家好，我是黄山亮，有土是有财2，控油含瓜西，演唱会要5天，都无买就无票啊！还有5天，哎呀，五天呐、好像还有点不太熟哦。还有5天，5天，各位朋友，我不啰嗦了，赶快去买票！真的，这场演唱会非常有意义。各位朋友们，老店就老卡，老卡就阿妈，大家这位来，谢谢。还有5天，赶快去买票了，好不好？还有5天啦，票紧去买啦！5天后就是5天后，我们的有土是有财控窑韩瓜西演唱会就要开始喽！赶快，你一定不能错过。倒数5天了啦，这个演唱会应该很精彩了，赶快来，赶快来！还剩下5天，好像已经没有票了，大家赶快去抢吧！